在影片开始之前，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大家会比较喜欢我拍哪一类的影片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心理，今天呢又来跟大家分享的是复古零食开箱。今天呢要吃的零食呢，主要是就是小时候你会很想去杂货店买，或者你很常去杂货店看到的那一些零食们，或者你小时候可能很常吃，但长大之后就发现哦，便利商店什么几乎都没有再卖了。那我很喜欢这类主题的话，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首先第一样呢，我们要来试试的就是这个霹雳跳跳糖。这个我小时候超爱吃，但是我小时候对它又爱又怕，因为有时候如果你这个跳跳糖太大颗，它不是会弹得很大力，然后你就被吓到。所以我小时候就是很爱吃这种在舌头上弹跳的感觉，但是又有一点害怕它会弹得太大力，会有一点痛。然后它里面是这种，是一小颗一小颗一小颗的那种结晶粉，我们现在一口把它吃掉看看。嗯，你们很好，它一直在那个完全真的是，这真的是认真的是在舌尖上跳舞的感觉，就是很像在煮菜那种哔哔啵啵哔哔啵啵的声音。但是我现在吃才发现，它好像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味道，就是它就淡淡的葡萄的味道，但是还是蛮怀念的啦。我还记得以前就会混合别种口味的跳跳糖，就是混很多一起加下去吃，然后就整个嘴巴就是你知道，这里面快要炸开的那种感觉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来吃的是我小时候超爱爱到不行的是这个巧克力条。这个就是很多种吃法，然后我最爱就是开一个小洞那边慢慢吃。怀念的味道，它就是那种很像抹在巧克力上面的厚片的味道，但是它又比较稠一点，就是它比较隔一点，就是没有很稀，然后又带一点复古的味道。但是小时候真的觉得这个超好吃，然后每次吃到后面就整条都是口水，就会有一点恶心。但现在吃起来还是觉得蛮好吃的，而且我那时候去买一条好像才2块吧，就是现在换算起来还是蛮划算、蛮便宜的。好，那接下来也是要吃巧克力系列的，是这个足球巧克力。以前啊，我还记得我在我那边的杂货店的时候，它是一桶，然后里面就很多颗，然后一颗好像1块吧，然后我那时候就每次都买超多颗的，然后回去吃了之后又觉得好像没有那么好吃，但是又想起它好像很便宜，然后造型又蛮好看的，然后每次去就还是会买，里面就是很像那种大波路巧克力的感觉。有一点硬哦，有一点硬，但是那种嚼劲很够的巧克力，因为它外面很硬，然后里面其实它里面的东西就可以让你嚼蛮久的。那里面也是巧克力啊，就是外面是硬的，里面是软的巧克力。哎，现在吃起来其实还不错哎，果然以前这种东西可以存留那么久，就果然是它有它就是独特的魅力，才有办法存留那么久。我小时候真的超爱买它的，然后每次都要偷偷买。然后接下来我没有来吃的是这个，这种是口香糖，然后它里面就是一颗一颗一颗圆形的那种口香糖。然后我记得小时候对它的印象就是它味道很香，里面只有3颗，它一颗就是在这种大小，其实没有很大，就很像仙丹吗？仙丹的大小，它就是满满满满的糖果味。然后它虽然是口香糖，但是又有一种好像快要化掉的感觉，让你以为是糖果。我之前每次吃这个时候都很想把它吞下去，因为它真的很像糖果，然后又很香，你就想快点把它吞下去。好，那接下来要来介绍的呢，也是我小时候爱到炸开的，是这个口哨糖。这以前一定要拿来干嘛？放在嘴巴中间，就是吹口哨。以前有时候不是安亲班或者什么都很喜欢分糖果嘛，我最期待就是拿到这种口哨糖，因为就是好玩又好吃。因为它还会分两面，就是会有两面不一样颜色，一个是肤色，一个白色，或是你知道绿色什么之类。然后拿到这个第一件事情不是吃它，一定是
这糖果最吸引人的地方就是它可以发出声音，然后它吃起来就是很像那种乳酸菌糖果的味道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是趣味性大于实吃性，就是好玩居多的一个糖果。然后接下来这个是，我是不知道大家家里以前会不会很常买这样东西，但是我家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爸就是都会买这个到我们家来，是这个五香豆干。就我爸以前很喜欢买这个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就我家时时刻刻每个角落几乎都会跑出这个踪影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但其实我那时候对这个印象很模糊，因为我觉得看包装，我会觉得就好像没有很吸引我，好像不是很好吃的感觉。所以我们现在来试试看看，看它到底是怎样的一个东西，有点像牛皮耶。这种会存在在我家，我觉得它这根本就是那种救命干粮，就是它很硬，硬到炸开，就感觉它好像放了100年，然后100年的话还可以打开来吃的那种东西。就它好硬哦，这小孩应该不适合吧，老人家也不适合吧。我爸到底在想什么？因为我爸以前好像很喜欢吃这个，所以我家就很多。但它真的是硬到炸开，就你看我刚刚咬那么久就知道，它其实真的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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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硬。好，那接下来最后的重头戏是这个汉堡糖。因为小时候我的印象中是小的，但是他那边就只有卖大，我就觉得有点可惜。以前小时候吃这种汉堡糖的要点就是你不能一次把它吃完，因为它那么多层哦，然后你就一定要这样分层把它吃完，就是你可以享有就是很多种口味，然后又可以吃很久的那种感觉。真的好好吃的，它就是那种小熊软糖，只是做成汉堡的形状，但是真的是好吃到不行，牙齿有点痛。它好像它好甜哦，但是就是你知道，很好吃，很好吃，真的是果然是小时候的经典不败款的零食哎。好啦，今天怀旧零食开箱就分享到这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这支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按个喜欢或是订阅我。然后我现在有私人的 Instagram 跟粉丝专页，欢迎去按赞跟追踪哦。我是勋力，我们下次再见。拜不，吃完了有一种很空虚的感觉。现在是觉得，小时候真的好好。其实你长大之后出社会就觉得，小时候怎么那么幸福，又有那么多糖果可以吃。现在开始在抱怨，现在开始觉得自己人生很艰难。好想回到小时候。